太难了，太难了！浇上佐料，哇哦，蹄花烂成那种才好吃。那个蹄花趴得直接靠吸都可以了。标准的苍蝇小馆，菜品越简单，说明每个菜都越稳当。轻轻一夹掉烂的那种程度，1分钟干完了一盘烧白。人多了真的是靠抢。Hello， 我晓得很多朋友不远万里来重庆，都是为了吃一口清汤蹄花。正好我自己也好久都没有吃了，那会儿准备来解放碑那边盘一家朋友推荐的老蹄花，准备带大家来体验一下重庆非常神奇的交通工具，带大家来坐一下重庆收费的电梯，1分钟花掉了1块钱。不坐电梯的话，大家也可以选择走这个楼梯，人还有点多哎，已经排齐了。又是跟老辈子抢饭的一天。我们那边3个人，老板儿。好，要得，前面还有4座。4座哈，好的好的。标准的苍蝇小馆，菜品越简单，说明每个菜都越稳当。亮亮，我要一个芸豆蹄花，海带蹄花，这是半只的量啊，亮亮。这个是半只的。哟，还挺多的嘛。那种都是鲜蹄花做的，是不是？亮亮，辣椒给我多放点嘛。可以。凉菜都是现点现拌，海椒油香得不得了。确实做了这个很足，饥饿的人看不到这个画面，口水直鼓流。这个亮亮肯定是有洁癖。亮亮，我们还有一个烧白。老板儿，再帮我要个豆花嘛。3碗毛干饭已经准备齐了，先吃个烧白吧，手伸长点哦。哇，轻轻一夹掉烂的那种程度，泡点咸菜，感觉可以靠抿了。没有鸭血可以吃。还是美好的一顿，白手相间的。那个烧白确实真的有点水平，1分钟干完了一盘烧白，耳朵是喝晕了端上来的。人多了真的是靠抢，肉在上面，下面是豆芽儿。哇，这种夏天凉拌菜对重庆人的意义。还有粉蒸排骨、粉蒸羊肉，我们点了个粉蒸肉，不够我们再加嘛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它下面点的是红烧还是南瓜哟？红烧。好甜呐！红烧的甜味渗到肉头去了，有点像那种烤过的红烧干儿啊。明甜，它肉都很甜。桃椒牛肉丝，很像是学校门口的那种牛肉丝，佐料也是简简单单的那种，虽然看到起不多，但是还是挺多的。牛肉丝还是多嫩的，那个味道真的好传统啊，就是俺们从小吃到大的那种味道。干腰合炒，点一个老馆子，水平怎么样？一定要点一下他们家干腰合炒。我觉得他们家炒菜的味道不是那种重麻重辣重油的那种，就是味道刚刚好，哎，很家常，很适合外地朋友来吃。从小到大很喜欢的一道凉拌菜。烤肉当时哦，哇，人多吃饭都是香。所以他们家凉拌菜也是好吃的那种，不才对。来重庆一定要试下重庆的那种老豆花儿。哇哦，豆花儿一定要焖它那个蘸水。哇，它油辣子好香，你快试一下。想翻了，一碗油辣子决定我会不会再来他们家第2次，一吃都吃得出来他们每天炫煎出来的，真的好香。有这个手艺做什么菜都好吃。点了2份蹄花，哎，居然是半只，你们敢信？真的也不小。我觉得它半只比别个有点价1只了。我刚才觉得32块钱好贵，现在觉得这个太贵。已经要散架的状态了。那个猪蹄真的是一丁都烂，太烂了，太烂了。哦，浇上佐料，哇哦！它半根猪脚都是一盆，蹄花烂成那种才好吃。哇！如果你们是晚上刷到那条视频的话，真的对不起了，那一坨蹄筋带瘦肉的，这一坨真的香死了。那个蹄花趴得直接靠吸都可以了，又趴又糯又软，满满的胶质感。终于理解为啥子你们一定要来重庆吃烂蹄花了。重庆的蹄花是真的好吃，如果你们来重庆的话，吃完火锅也可以来试一下重庆的清汤蹄花，也是重庆的特色哈。好了，我们接着吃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